下班喽，小汽车们要进车库啦。诶，小绿小绿，你快点出来，这个是我小红的车库。哦，对不起小红，我走错车库啦。没关系的，你再找找你的车库吧，我小红要进车库喽，停好车啊。那我就停在小红旁边的这个车库里吧。下班回家喽，我要去停车啊。啊哦，小绿小绿，你快出来，那个是我的车库啊，我又停错车了，对不起小黄，那你进你的车库吧。好的，没关系，小黄停进去喽。哎呀，懒得找车库了，随便停进去吧。下班回家喽，嘟，小绿小绿，你快点出来，你怎么又停错车库了？每次我下班你都停在我的位置上，对不起小蓝。哎呀，没关系，我小蓝也要进车库啦。你们都回家啦，就剩这个停车位啦。这个绿色的总是我的吧，小朋友们，小绿这次停对车了吗？